啊！
今天到时候打聊车为啥要说嘛？警察来玩罗马影响噻，多地警察打一下了就。这是啥子问题？不知道。其实手机效果很好，就是手机对，手机效果还不差。这是80岁有点上头。80岁了，对我还没80岁，得80岁还走了。80现在一半都没活到。都在调80岁。这人显老了。他们三个加一起才60岁。不止。有60岁。那个14吧，15吧。15。对啊，还没有60岁。50多岁60岁。那应该加起来有50岁了吧？没有。小鸡鸡20了嘛？20多岁了。两妹鸡也20多岁了。对啊，加起来50多岁吧。对。小罗他们。这两个是流量大户。
把高兴出2年吧，没看完。可以了，很亮了。可以，他那个稍微调一下就可以。切掉了。我建议可以建那个建议可以建那个亮度。哦，那也可以。加亮。哎，这个可以，就这样，这样飞出来你可以往上调一下。加了没？哇，还还很有了。来，给我喝点水来，这里。那个，这个去了。这儿给你喝水哈，他等会儿他肯定要喝水。我这块好多内朋友，看到没有？后面好多内朋友。有啊，一直有啊，它不是很多，品种不一样嘛。看了，我是看这儿网的问题。啊。
人那种垃圾话，肯定还是要赔下来。他们的话他说，有人那种垃圾话，还是要赔嘛，要不然啥子？我不晓得说啥子，看啥？啥子意思吧？我说嘛，有观众那种垃圾话，还是要赔。啥子意思？啥子？我们啥子？我嘛跳舞的嘛，这花台了，花台要重新弄了嘛？啊，他重新推平。花台呀，晓得的。要施工了嘛？压修。我出去来了。卡呀，卡得很了。无电形体烟筒。轻点，好不舒服干嘛？
妈跳完了。80岁大寿。80岁。老了，这个适合老年人跳。老师退休了吧？80岁才能跳这个。你80岁。两个加一80岁现在，太年轻了。3、2、1。你们不冷吗？我冷，兄弟们。卡呀，反正我这边有点卡，不知道咋回事儿。没有感觉啊，卡呀，有点卡。我在自己跳的久点的时候，要撵你了，稍微多一点点。现在不也是？谢谢你干嘛说了别记得